那么唯一一家幼儿职业技术学院，进园就开始打工生活。别的幼儿园小朋友都是唱歌玩游戏，这家幼儿园洗衣做饭自给自足，主打一个自力更生，堪称为全网最硬核的幼儿园。山东青蓝幼儿园入园第一天就上岗，为了锻炼小朋友的动手能力，一到饭点，园区提供孩子身高大小的灶台，每天吃的饭全是孩子们亲手做的，从洗菜、切菜到起锅烧油、颠勺炒菜，个个干的都有模有样。在家里吃饭要大人追着喂的小祖宗，吃自己做的饭时，恨不得把餐盘舔得锃亮。饭后还会主动收拾桌面，排队刷碗。每逢节日还能吃上铁锅炖排骨。小班的孩子负责摘菜、洗菜、切玉米，大班娃就管烧锅调料、颠大勺，还有小朋友擀面皮、包饺子、烤香肠。大家各司其职，轮流值班。你瞅瞅这做菜的手法，还有烙饼的手艺，连街头摆摊的阿姨见了都得夸一句厉害。渴了还能自己榨果汁、水果、甜点、饮品，样样会做，那味道绝了，连老师尝一口都连连称赞。年仅6岁的孩子都已经有3年工龄了。这儿没有同学，全是同事。孩子们上学从来不敢请假，毕竟学校里的活太多，根本忙不过来。老师们还顺着娃的兴趣分工种，有的学刺绣，有的练编织，还有的学缝纫衣服，甚至能跟着搬砖砌墙。同学们动手能力特别厉害，一个个干劲十足。男孩学洗头理发，那架势看着就像能当托尼老师；女孩学化妆美甲，毕业去美容店上班都没问题。除此之外，为了德智体美劳全面发展，园里还提供吊环、呼啦圈这些户外活动，甚至有军训、特战训练和体能练习。他们不光烧火做饭样样行，体能还堪比特种兵，没点真本事都毕不了业。说实话，这才是孩子们该有的童年记忆。